给大家普及一个小知识啊，我们知道这几年，尤其是俄乌战争，美元信用下降以后呢，各国的央行呢一直是在净买入黄金。那有没有哪国的央行过去一到两年一直是在净卖出黄金的呢？答案当然是有的，比方说泰国这两年呢就一直在抛售黄金储备，以帮助他央行呢储备的多元化。不过它量不大啊。到目前为止，全世界最大的央行的黄金的卖家呢是乌兹别克斯坦。与大多数国家相比啊，乌兹别克斯坦呢有更加充分的原因呢抛售黄金储备啊。一方面，它是黄金的生产国和出口国，全世界排名10到12的样子吧。成为黄金的生产和出口国呢，可以帮助乌兹别克斯坦呢减轻持有过多黄金的压力，尤其是在全球通胀居高不下、中东冲突持续以及俄乌战争仍在肆虐的情况下。另外一方面啊，他们在金价比较低的时候呢，还购买了不少黄金，所以说他也有金价高起的时候获利的这个理由，好事吧？不过乌兹别克斯坦呢，没有太多其他的收入来源，债务是很沉重的，一直是依靠黄金的销售来充实国库。经济中唯一闪闪发亮的东西呢，就只有黄金的啊。对黄金的严重依赖呢，也带来了问题。什么问题呢？如果黄金暴跌，那乌兹别克斯坦的央行和政府啊，几乎没有任何可靠的资源来缓冲这个冲击啊。最近金价呢一直在上涨，但即使这样啊，大家看这个国家的货币啊，叫做索姆啊，它对美元的这个汇率呢，一直也是走低的啊。如果没有黄金储备，可想而知该国的经济和货币将陷入怎么更大的这个困境啊。当然好的地方就是从长远的来看，随着央行贬值的货币啊，黄金的价格呢总是上涨的，加上目前像我们国家一样买黄金的央行多啊，所以说乌兹别克斯坦呢可能会继续从出售黄金中获利啊，然后来受益啊。预计在未来几个月甚至几年的时间呢，仍然是全球主要的黄金的卖家之一。